大家好，我是喀图摄影教育中心的叶子，欢迎和我一起学习自由职业摄影师课程。好吧，接下来看看复古啊，还是看陈曼的照片。这个复古呢，它就是一系列的因素的一个综合体。你看看这个电话有多老，是吧？你看这烟盒有多老，你看看那个棒棒糖那些玩意儿啊，这个门有多老，是吧？这就是复古的要素啊，人物。复古嘛，人物其实还行嘛，不算特别复古了。穿的衣服呢，首先不会说是特别的现代化啊，时尚还是时尚，但不是特别的现代化，尽量的再往那个老的元素上去靠。那么他用了道具啊，包括这个旁边这个人是不是也是道具的一种啊，都是尽量再往一个复古的环境上去靠。这种素材的现在还是能找得着的啊，只要你仔细找的话。所以第一个要点其实就是环境、服饰和道具。这三点不到位，就复古照片光是去修是修不出来的。我们现在有很多人有一个误会，就是拍照片拍的其实挺一般的，就是挺不复古的，但是呢在后期处理中他拼命往这个复古去调，这是很错误的一种做法。你首先这个拍摄的对象就是复古的，你才能往这个方向去做啊，不能这个反其道而行之，不能是对这个事物原貌视而不见啊，非得去调那个风格，对吧？那第二个的是人物姿态，它也要是复古动作。过去流行什么动作，过去常见的这个生活的姿态，屌丝的姿态是什么动作。第三个，我们喜欢用平光，就正面的大面积光源，不要有太多阴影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过去的拍照的时候啊，没有现在那么多条件，什么离机闪光，什么旁边来一个灯，没有，都是一个正面闪光灯啊。这种光线我们见得多。再一个，老照片的时候，我们过去还有一种说法，说一定要顺光拍照，要不然人脸得黑，记得吗？就傻瓜机的时候一种口诀。所以呢过去的照片的光大多都从那个正面来，所以我们现在拍复古照片的时候也要让光从正面来，而且最好呢是面积稍微大一些，这样的话阴影的会轻一些。老照片还有一个特点啊，就是黑色部分都不是很黑啊，黑色的部分都比较亮，所以呢平光也有这个作用，它就拍出来就没有什么太明显的阴影，这样的话我们这个正面啊就啊这个被照亮啊，没有太多的黑色部分出现。那第四点其实也是为了这个事情，就是后期拉高黑点及暗部。黑点是哪儿呢？黑点就是那个纯黑的那个原本应该纯黑的那个位置，把它往上拉以后呢，就会发现整个画面里的黑色物体消失了，不管你拍出来太多黑，反正黑色的部分就变成一种深灰色，然后呢再拉高暗部。那这样做的好处就是还是在模拟一个老胶片褪色的效果，黑色部分首先褪色，它变得不那么黑了，变得一种青色和蓝色了，一会儿我们会说这个问题。第五点是低饱和度色彩啊，饱和度往下调，调的稍微的灰一点。请注意啊，这里面呢调低饱和度，同时呢可以稍微的调高一点 HSL 里面的红色部分，让红色稍微的明亮一些，饱和度高一些，凸显一下。因为这个老照片里面呢，就是红色部分褪色会比较慢一些。那另外一个原因就是整个照片都灰了以后啊，总是需要一些亮色东西做一下点缀的啊，所以这又反过来在服装在道具里面是不是可以注意点缀一些红色呢？第六点，老照片胶片色彩怎么样去模拟呢？最简单的一种方法就是亮部偏黄，暗部偏蓝。这个通过什么调？这个通过曲线里面啊，把曲线那个菜单切成不是调 RGB 而是调那个蓝色 blue 啊的曲线，然后把暗部呢往上调，把亮部往下拉。哎，这个暗部往上一调，整个照片的暗部就偏蓝了。那亮部往下拉，那整个照片的亮部就往蓝的反方向走，就是偏黄了。这也是老照片常见的一种褪色的效果。当然，胶片褪色有很多很多种不同的效果啊，你们可以去用 Lightroom 里的这个 VSCO 插件啊去模拟一下。当然 VSCO 插件模拟出来的只是胶片效果，并不是老胶片效果，所以在那个基础上你们可以再进行一次调整啊。如果有已经忘了的同学呢，我也再重复一次，就是 VSCO 插件呢是叫 VSCO， 它是 Lightroom 和 Photoshop 里一种非常著名的模拟胶片的插件。在手机上其实也有 VSCO Cam， 对吧，它也是模拟这个胶片色彩的。好，接下来是时尚类。时尚类呢就搞得比较怪异了，
脸上搞这么多东西啊，恶不恶心啊？有的人会觉得难受的，但是有的人觉得很有冲击力的，这个因人而异。那你看这个颜色，你看这背景这颜色用的，嚯啊，这简直是吧？都不知道他怎么打出来的。你仔细分析一下，这用了几种光啊？怎么打出这么多华丽的色彩？这个色彩印在他皮肤上去了，这所以这还看样子还不是后期出来的，是吧？啊，他怎么就敢穿这样颜色的衣服，戴这样颜色的假发？他的嘴唇的颜色为什么是那个颜色的啊？他跟头发相呼应，头上戴了些什么乱七八糟的东西？为什么是那些颜色的？这个东西真不是很容易啊！你看他用法啊，用色啊和创意都非常的大胆，这大五角星里面套小五角星，是吧？光线从这边射过去，这小大五角星小五星怎么来的啊？应该是一个纸板子做的，这东西还挺不容易做的啊！你要做的这么规整。要做的没什么瑕疵，要做那么平整，真是不容易。所以呢，如果想拍这种时尚类的片子呢，有以下七种要点。第一个呢是，要敏锐的时尚洞察力，你要懂时尚，这跟刚才我们说的这个，拍冷艳大气的照片是有点类似的啊。第二点是大胆的用色和配色，颜色鲜艳明快啊，而且呢，别人不敢这么配，你敢，当然不能胡来啊，这个还是要。符合这个大众的一个审美啊，不要太出格，不要光顾为了搞怪而搞怪，毕竟它还必须是漂亮，对吧？第三个呢，你需要一个非常有才华的配合紧密的摄影造型师。第四点呢是可以去找一些比较时尚的外景，这也是比较简单的一种方法，比如跑到什么王府井啊，跑到什么叫什么那个三里屯啊这种比较。时尚的地方啊，用那些大玻璃幕墙啊，后面的灯红酒绿的啊那些东西做你的这个外景的背景，看上去呢就更时尚一些。这是一个相对简单的方法，在棚里拍时尚片儿也想要时尚一点，真的是造型师占有很大的一个比重啊。第五点呢，可以考虑要不要运用广角镜头的张力，因为时尚的照片需要有非常大的力量感。第六呢是尽量用色彩也好，还是用物体也好，去填满整个画面，用光影也可以。不要让画面中出现大量的白色啊，或者是黑色，这样的画面很难时尚的起来。不是因为白黑很无聊，是因为他们这个情绪上呢会比较平稳一些，容易引人深思，但是确实不是很时尚。第七点呢是可以多运用一些斜线、折线啊、放射线和几何形状，这些线条和形状呢是越明显越好，越规矩越好，他们也是充满力量感的啊，这跟。第五点的目的呢是类似的。好，接下来是颓废忧伤的风格。颓废忧伤的风格呢，我们首推，重庆罗小韵吧，Jolie 的照片。那么她总是显得一个很颓废忧伤的女神的样子啊。我们先看一看她的照片大概是什么样一个感觉。有很多姑娘喜欢这样的风格，但是有很多姑娘呢更喜欢阳光一点的。不管怎么样，我们先总结一下，到底是怎么样拍成这样的一些照片呢？而且他看上去，他好像也没什么特别的动作，是吧？站的是很直的，好像也很无聊的样子。但是为什么我们会有感觉这张照片，它确实有一种很忧伤的，淡淡的忧伤的情绪呢？我们有几下五个要点。第一点呢是，整个环境要和情绪是吻合的。你假设的这个情绪跟你想要的环境是一样的，那个大的一个人的大海也好，那个废弃的，飞机的残骸也好，它跟情绪要是相吻合的，它要带有故事，对吧？第二点呢是，它要有包裹意味的服饰设计，就是说这个服装啊，那大毯子是最好的一个了，是吧？把你包在里面，像襁褓一样，像有人保护你一样啊，但实际上好像是自己保护自己一样，好像是把自己跟外界隔离开一样，它要有这种包裹意味的服饰。你穿个比基尼什么的，你想忧伤是这是很难忧伤起来的啊。我们需要一个有保护意味的服饰设计。第三个呢是要运用阴雨天的散射光。就是第一呢是散射光，就是不能有光线直射。第二呢是它要有一个合适的天气，阴雨天、雾天都是不错的。它这个情绪就是让人觉得会比较低迷一些。搞个大太阳天的，脸上这边特别亮，那边特别暗，这个画面你可以想象一下，它只能拍一些特别阳光的这种感觉。第四呢是人物的情绪调动。刚才罗小韵呢是自己拍自己，她不存在什么情绪调动的问题啊。但是各位呢，在拍模特的时候，就要想点办法。如果对方一直进入不了状态，你是不是考虑给他听一首忧伤的歌，跟他聊一些比较忧伤的故事啊，聊聊他前男友什么的啊？第五点，较为居中的构图，就这个构图和人物姿态都一样，都是他比较，不需要什么新意啊。
要么就蹲在墙角，要么就是蜷在地上躺着，要不然呢就是直直的站在那里，坐在一个长椅上，一个人坐在公园前也可以，就是较为居中的一个构图，它感觉上也比较稳定，我们不想要什么动感啊。这是我们又回到我们之前说的问题了，构图它没有好坏之说，只是说它要用在不同的适合的地方。小清新，小清新呢，我们有见过太多这样的照片了，是吧？有些小清新俗不可耐的，我们可能也叫它糖水片啊，但是这几张都还可以的啊。这个是川内伦子的照片，那么看上去很像宫崎骏的那个构图啊，所以各位如果很喜欢这小清新的这种画面的话，其实也可以去找一些动画片，动画片里面的一些构图对我们也会有些启发。所以我老说这个摄影上没有进步的时候，你接下来不就考虑去看看电影、看看书、看看动画片去，或出去旅一趟行，总之你总是有办法的，这个不一定要死磕这个在摄影上去找突破，有时候摄影上没有什么办法去表达，是因为你生活上的经历不够多。好，那小清新的这些照片啊，它有什么样的一些要点呢？首先第一个，清纯可爱的姑娘少不了吧？你找一老大妈啊，你说我要拍小清新，怎么可能，是吧？你找一个特别美艳的、时尚这个时尚范儿十足的啊小清新，那是小清新不起来的。本身自己就身材不能太好啊，作为姑娘来讲，她怎么说呢？她不能胖啊，肯定不能胖，但是不能丰满啊，就是那个这个，叫什么啊？瘦瘦的、小小的，这个胳膊腿长长的就行了啊。那第二个呢是舒适的一个姿态，姿态呢不能别扭，我们不需要她扭，不需要她转动啊，就是生活中最简单的那个样子，像小孩子一样的那个样子。第三，最好有充足的阳光、蓝天白云。第四，逆光摄影，逆光摄影又来了，就是大量的光雾、大量的光斑都会帮助你表达小清新的情绪，因为他们会怎么着？会拉高暗部嘛，对吧？整个画面的对比度会下降，而且整体发灰、发白、发黄啊。第五点，后期拉高暗部啊，这个跟我们之前讲的也一样。第六点，模拟胶片色彩，胶片色彩要模拟那一些负片的色彩。负片是什么？负片就是所谓民用胶卷，颜色不是很显眼，对比度不是很大的民用胶片的色彩啊，还是可以靠 VSCO CAM 这个插件来初步模拟，然后在它的基础上进行更精细化调整。接下来是纪实风格的人像，纪实风格的人像呢，就是有时候会比较怪的啊，但有时候也是唯美的啊。这是我拍那个叫什么啊，April 一张照片啊，他在给别人拍照的时候走出酒店一张照片啊，这是街头拍摄的一张照片。那么纪实摄影的人像跟纪实摄影类似啊，它无非就是快速反应、快速抓拍，人物的姿态比较自然，千万不要找人去演，那个真是看腻了。现在很多演出来的这个画面，一看就知道是演的，什么老汉牵个牛啊，戴个斗笠、蓑衣什么的，然后从墙上走过去，这种千万不要啊。第四点呢是交代环境，你不能只拍人，你要交代一点环境来交代他的身份，我们目的还是交代人，是吧？环境人像。第五点是稍许复杂一些的构图，不能太过简洁。其他的画面其实都是很简洁的，是吧？其他种类都是很简洁的，但唯独这个纪实类的风格的人像可以复杂一些。还有就是抽象的，抽象的它怎么说呢？就是说后期处理是占有绝对大的比重的，而且这个想法非常重要啊。这张不是后期处理出来的，一次拍成，但是你看看它想法非常重要，它用慢速快门让人在前面跳舞，这是一个日本的摄影师啊，刚才是一个。叫什么？这个印尼的一个摄影师好像是啊，拍摄的画面。那么，想法真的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，而且这个东西很难去剽窃，就基本上你只能是根据你的生活、根据你的感悟去做一些新的这种创新。而且呢，拍出来呢不能很做作，你不能说我为了创新而创新，那种画面是很作的。第二点呢是要有一个特殊的拍摄手法啊，刚才有慢速快门拍摄的跳舞的人啊。或者是其他的方式，那么还有一些人呢，他喜欢用这个湿版摄影法，是吧？你们可以去查一下，湿就打湿的湿，湿版摄影法来拍摄人像，那是什么样的风格呢？那个，各位同学们，我们就是一个随堂作业吧，大家回头去百度一下湿版摄影法拍的人像会是什么样子的，对湿版摄影法自己可以做一些学习和了解啊。那第三点呢，是需要一些高超的后期处理的技法，甚至呢，这里面可能会用到手绘，再好的想法都需要把它实现出来才行。手绘这个东西，有的人他很擅长啊，有的人呢，这个摄影师是不会手绘的，不懂得怎么样去绘会比较漂亮一点。
所以大家也不用急着都去买手写板去学习手绘，没有这个必要啊。每个人有自己擅长的部分，你不擅长这个，那你就想点办法，想点别的办法，或许会这个更好一些，想点你所擅长的办法。接下来是最后一种啊，创意特效的照片啊，搞一些创意，比如说这个毛毛虫一样的这个小朋友啊，好长好长的。像蛇一样，躺在书堆里面戴个大眼镜儿啊，这叫什么？叫书虫是不是？那还有这个，人走在路上变成碎片了啊，不管他想表达什么啊，这反正是很创意的，而且呢，确实比较有冲击力的。哎，这个人物为什么是悬空的？哎，为什么他手上拿着一个那个框，框里面是，哎，是背景里面的东西，好像这个人变透明了的啊？这拍法特别特别简单，我现在就告诉大家怎么拍的啊，很简单。就是你拍两张照片，这两张照片那个三脚架架在那是不动的，就相机是不移动的，啊，曝光什么的都固定好了。接下来呢，这个人拿一个凳子，哎，放在下面，然后踩在凳子上，抱着一个框，然后这个框里边啊，是一个颜色，就比如说是红的也行，蓝的也行，无所谓啊。比如说蓝的吧，啊，蓝的可能好抠一点，那它框里边就是一整片的蓝色。好。然后他抱着这个框往框里看就可以了，拍一张照片。这时候注意啊，框里面是个蓝色的布，下面呢是一个凳子。拍完以后呢，这个人走开，把凳子也拿开，然后摄影师再拍一张照片。这一张照片里面是什么都没有的，没有人，没有框，没有凳子。然后在后期处理中把两张啊，把叠加在一起，叠加成两个图层。叠加好了以后呢，咱们用这个智能选取工具在框那儿选择一下，把里面的蓝色全部选中。啊，一个删除键把它删空了，删成一个镂空的图层，它就露出了下面那一层的树。接下来这个凳子去除呢，可以使用这个智能选取工具，也可以使用这个橡皮，直接橡皮擦也是可以的，把那个凳子仔细的全擦掉。哎，这就露出了背后的那个泥土和这个树干啊，所以这样一张照片是其实是非常容易做出来的。那关键是什么呢？关键是你先有了一个天马行空的创意，并且。你要反复推敲这个创意确实是可行的，它可以做得出来啊，这是我们最终的一个要考虑一个问题。所以创意这个东西啊，它并不是说只要想做就一定能做出来的，可行性呢是创意的一部分，是这个要反复推敲的。如果可行性行不通的话，那么你就要考虑一下是不是要修正一下你的创意。好吧，我们这节课呢，开拓了一下视野，看了很多种不同风格的人像照片。那么，各位同学，你们到底最喜欢哪一种风格的人像呢？这一课就到这里，下次再见。